什么味儿这是？玫瑰味儿啊。我问什么水？催情水。他凭什么要求人家结婚呀？这不就跟贩毒的、走私的要求有营业执照一样吗？他当小三儿，明知道人家有老婆还上，他还说自己不要婚姻，那该他要。少，你爱我？爱你。说我爱你。哎呀，别闹了，我真的马上要回去啊。再说他要人家给吗？他不要人家还跟他多混混，他要人早把他踹了。外头就算是有100个女人，只要媳妇儿一闹，立马踏实。媳妇儿如手足，小三儿如衣服。手足就是老了，不好看了，不好用了，你能随便截肢吗？衣服呢，再好看，再漂亮，就一件几百万，穿完了也就完了。衣服能跟手吗？能。天骄赏，来到黄花镇。你能把收音机关掉吗？做买的做卖的亏。对不起，我心情不好。跟老公吵架了吗？两口子哪有不吵架的？那要天天相着相迎的话，就不是两口子。啊，你说几句。我说那有吃的。啊，那有吃的。啊，哎。我吃那个。出来就脏了，吃东西，不吃。你说的，出来给我买好吃的，说话不算话，还爷爷呢。爷爷。爷爷。哎哎哎，干嘛干嘛？哎，我心脏可不好啊。我都好多年没坐你腿上了。怎么了？感觉怎么样？晕。下下下下下。我说海丽，你这叫玩的，这叫哪一出啊？这是婚姻保鲜。你这叫婚姻保鲜啊？嗯。谁教你的？你这叫恐怖袭击。哎，你下下。哎。我这辈子就你这一老婆，你好好的，我心里头踏实，知道吗？真的？咱老夫老妻的了，我骗你干嘛呀？我下来了，我求你了啊！哎呦，呵，我问你，在外面有小姑娘向你献殷勤吗？那能没有吗？我都多大岁数了，这点自知之明我还有啊？哼，那满世界跟男人献殷勤的小姑娘，那能招吗？再说了，那殷勤是白献的呀。哎，我说你有点不大对劲儿啊，你今儿怎么说起这事儿来了呢？跟柳岩吵架了。他说你外面有人了。柳燕说我外面有人了。嗯。他凭什么？他嗨，他明摆着他故意气你呢吗？这你也信呢？上当了啊。来，看那边。不行，坐下，我这胳膊麻了。嗯，找机会我得跟秋梅解释一下。什么解释？我觉得你们刚才说的话她肯定听见了。这种事儿越描越黑，正好吧，
跟他说说，他还年轻，趁着机会找个正经的。秋梅，喂，你妈最近还来北京吗？我给我妈买了一个治疗仪，治颈椎的，下次让她帮我带一下行吗？建军他们说的话我都听见了。你别解释了，他们说的对，我就是个傻子，说不定人家跟老婆过得挺好的，就是跟我玩玩。我还挺当真。行了，不说了。他确实听见了。哎，啊，琪姐，啊，忘了忘了，对不起。那个建军啊，他出去同学聚会了，找我，什么事儿？啊，海泉啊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你说建军想留在北京闯一闯，我也答应了，可是现在，到现在建军连个工作都找不到。大姐呢，在小地方生活了一辈子。护士长，主任找你。哎，好。我对北京也不大懂，好多事情我也不大明白，我想听听你的意见。这样吧，我这临时有点事儿，回头再打给你啊。哎，你和柳燕都好吧？你跟她说，她爸妈都好着呢。我刚去看过，身体倍儿硬了。哎，好，我挂了啊。他说什么了？哎，他怎么说的呀？他是不是要建军回去啊？你的父母是怎么想的，人家的父母就是怎么想的，天下的父母都是一样的，都不想让自个儿的孩子受委屈。我父母已经够让步的。你瞅你这个委屈劲儿，我要是建军啊，我才不娶你呢，好像受了多大委屈似的，就好像人家欠了你几条命似的。我爸妈也是为了我们两个人的幸福呀。幸福？多少人假借你的名义制造出一幕幕的人间悲剧啊。我能问你个事儿吗？问。你为什么跟柳燕离婚呢？问这干嘛？就想问了呗。等我想好了就告诉你。会不会是因为柳燕太优秀了？什么意思啊？太优秀了？我发现啊，一般特别优秀的女人第一次婚姻肯定得失败。哦，对，我明白了，以后人再问我说你为什么离婚，我就说呀，我不够优秀，不够出色，不能满足一个有追求有理想的妇女对丈夫的要求，所以我被淘汰了。你真没必要跟人柳燕较这个劲，真的。可我就看不惯她那样，好像天生就的男人围着她转。你看你看，那是人家的本事，就跟那杂技团那小姑娘耍盘子那个，你看六七个盘子在她手上挨个都转着，就是不掉下来，那人家的功夫啊。那什么功夫啊？那叫耍男人功夫。哎，我说你们男人是不是都想当那六七个盘子啊？让那小姑娘耍一溜够？你看你看，你要这么说咱俩这天没法聊了啊。春生，嗯，你给我说实话，你外面真没人？说实话，真没有。你真要外面有人也没关系，你跟我说，别满世界都知道了，只有我像傻子似的，好吗？你今儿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，春生啊，我给你当了一辈子的媳妇儿，别临了临了的把我扔半道上。人活一张脸，你要把我这脸给撕了，我就没法活了。海丽，我就你这一媳妇儿，我刚才说了，这一辈子啊。那下辈子呢？下
下辈子。还在一块儿。